只要嗓子不舒服，记好简单一招。如果你喉咙痛、咽喉干痒、咽炎、嗓子沙哑呢，还带痰多、咳嗽、感冒，你是不是每次去药房啊，别人总给你推荐一堆喉片，钱也花了，作用也不大。有些好用的药，他们总不乐意说，觉得利润太低。但我们医生啊，在临床上经常给病人开，无论你是喉咙肿痛、扁桃体的炎症、急性、慢性咽炎、喉咙异物感、喉咙痒、想咳嗽、黄痰特别多等上述症状，有的人压根不当回事儿，一直不管，长期这样啊，可能诱发鼻窦炎呀、肺炎等，而且这些病症啊，不少患者几年都一直复发。这种情况，日常可以参考临床中常用的咽喉药咽舒合剂，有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只要你是风热或者痰热所引起的咽喉症状啊，就能用它。成分温和，可长期调理。严重的患者啊，4周一个疗程，要记得在医生指导下使用。